鲁格号的事发真相。那么目前呢，在减掉侦办的最新进度是说，已经约谈大概有20个人，有2个人现在呢，则是已经被申请羁押，包括了谁？包括了当时呢，这事发开着工程车还有吊车的李义祥。昨天呢，他是穿着黄色囚服现身在地院，最主要原因是要请他借题到现场来做交叉的证词比对。为什么？跟谁比对？就是这个人啦，也就是华文好，大家说都叫他阿好。他其实呢，就是当时这个李义祥开车的时候坐在他旁边副驾座的这一名男子。同时呢，现在透过了在工程车上头的行车记录器的录音档晶片拿到之后，也听到了阿好跟李义祥事发当时2个人的对话，证明他在现场。所以现在呢，是检方已经将他依业务过失致死罪，希望呢申请羁押，而羁押通过了，要羁押2个月。好，两个人做证词比对，就是要来厘清事发的那个当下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另外呢，周边大家也要持续来追，为什么这起意外会发生？明明李义祥他的公司没有办法来承包这么大的一个案子啊，事后就找到了这个人了，这是杨金郎，也就是这一次呢飙到这个案子的东兴营造的前董事，他是一名专任的工程人员，疑似呢是有借牌的问题，目前在讯问过后已经让他依50,000元交保。而另一位也是非常重要的关系人，是在案发之后跟着李义祥在旁边工地旁边贾冰冷两个人在闲聊聊天，持续的在讨论如何来解决这件事情，甚至呢说案发第一时间李义祥电话不是打去119，是打给他，他是谁？他是黑猴，同样呢也是一个监工工程人员。但现在呢，包括了他，包括他的妻儿都同时被约谈，原因是因为他的儿子呢据说才是有合法证照的监工。好，到底这两个人这一家人现在对于这个案子的涉入有多少？目前通通被约谈之外呢，黑猴本人是已经被依违反政府采购法300万元交保。好，事发到现在一再的要找，就是希望能够厘清到底为什么所谓的义祥工业社明明拿到就是乙级执照，但是呢他却可以借牌用东兴营造这样的名义来取得标案，希望能够来厘清这所有的细节，所有的真相，也要让这些被侦讯的人关系人大家一起把证词兜起来看看到底谁在说谎。穿着蓝色条纹 polo 衫的男子就是太鲁阁重大事故借牌风云幕后东兴营造的前董事杨金郎，同时也是与李义祥一起执行这次工程的专任工程人员，经过花莲地检漏夜讯问后在凌晨1点离开。是什么原因去让帮交保哈？你问我你是不是来买啊？今天关是问什么事情？我不知道。面对记者提问，一概回答不知道、不清楚，快步上车离去。太鲁阁撞工程车出轨，造成严重死伤。根据了解，肇事的义祥工业社只有乙级执照，但却用甲级的东兴营造取得标案，由李义祥担任工地主任，而东兴营造的前董事杨金郎则为这次的专任工程人员。而东兴营造过去曾多次取得台铁高额标案，总金额高达4亿4千万元。除了李义祥涉起多起弊案被判刑过以外，杨金郎负责的丰盛土木包工业也曾涉入借牌参与围标弊案。在经过花莲地检漏夜侦讯后，杨金郎以50,000元交保离开。好，从事发到现在，我们听李义祥的说法，第一时间的说法跟现在所有的证词以及证据显示的说法，很明显他没有讲实话。那当时还在场的还有谁？还有他华文好，就是这一名逃逸的移工。现在呢，他也已经被羁押禁见了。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要防止串供还有灭证，会让检察官有这样的担心，以及让法官同意羁押禁见。最主要原因就是因为案发第一时间他在现场嘛，对不对？可是竟然李义祥呢，赶紧就叫了黑猴来把阿好给载走，而且阿好呢事后还有变装逃到了民宿里头，就这样逃了有6天之久。事后呢，检调在找人的时候是策动了他在台湾工作的姐姐温情喊话，才让他出来。所以呢，目前除了说要来厘清他的讲法到底跟李义祥有什么不一样，也希望能够让他吐露更多事实。
花莲县刑大侦查员七号下午到国林二路一处民宿逮捕逃亡六天的阿豪，并且押往刑大。业者表示，阿豪二号下午就入住，是由其他人帮忙订房。小心啊，小心！警方侦讯后，立刻将阿豪移送到花莲地检署。根据了解，事发后李翔立刻打电话给板模商林长青，林长青开车载阿豪离开工地之后，阿豪便装骑车逃逸。阿豪因为有逃亡和勾串灭证之余，遭到羁押禁见，并且禁止通讯，随即被押往看守所。那他跟李姓共同被告的供述也不尽相符，还定被告是从今天起羁押两个月。阿豪是现场关键第二人，检方要从他的口中还原当天的始末。李翔坚称自己是一人去监工，但路口监视器拍下阿豪当天被他载着前往事发工地，现场至少有两台怪手。当天有没有偷偷施工，阿豪最知情。工程车卡树之后吊挂失败，当时助理驾驶是阿豪还是林长青？另外，李翔当下为什么没有立刻报案求救？阿豪可能是关键目击者。被告在现场他所做的行为，好，就是本件核心的侦查作为。关键录音曝光，当时和李翔对话的第二人直指阿豪，还是另有其人？有没有借牌的标案？检调今天约谈黑猴，傍晚送到地检署复讯，除了要了解工程相关的弊案之外，也要厘清他是否协助阿豪逃亡，帮他订民宿。另一方面，检方上午借题李一翔，除了要厘清案情之外，不排除和阿豪当面对质，并且兵分多路搜查监造商联合大地，扣押电脑，带回大批资料。随着李一翔和阿豪的收押案件的核心事实逐渐明朗，要尽快还给罹难者一个公道。记者年又成、蔡雨山花莲采访报道。好，一一的来抽丝剥茧，也要问到了，到底为什么东兴营造？哎，那个时候呢，哎，应该就知道李义祥在当地呢，这个风评不是太好，而且呢，他其实没有资格嘛。那你得标之后，为什么要发包给不合格的李义祥来负责承揽呢？针对于这件事情，台北市的土木建筑学会理事长余烈在我们这边独家惊爆，他说李义祥当初呢，就他的了解是花了两三百万来跟东兴借牌，也炮轰这些违法的人一个都不能跑掉。他就是东兴营造负责人黄平和，当初就是东兴标下边坡工程，面对检方约谈调查格外低调，稍微供给了一个检方得追究是东兴承包的工程，为何是李义祥在主导？因为当初 1.24 亿的边坡标案要求甲级营造商承包，东兴符合资格，但李义祥的义成营造资本额不足，只有丙级资格，而义祥工业社资本额更少，完全不达标。更扯的是，东兴标工程实际却分给六家承包，内行人爆料李义祥其实花了钱违法借牌承包，他靠了很好的人际关系，他去借牌一个旧牌付多少呢？付大概三两百万的钱，所以今天李义祥该抓去枪毙我都赞成。六岁的小孩子开一部三十吨的卡车，他哪有条件？本来就是百分之百的人祸，谁都不要想逃掉。合约书记载厂商必须做围篱，交通部竟然说不必，因为那是便道。余烈痛骂政府鬼扯，做围篱绝对必要。一点二四亿的工程做围篱，要价也不高。这个五十米长，打六到八米的钢板桩，到土里面摆上一排的纽泽西护栏，可以耐撞。哎，我开算130万、150万，如果今天是一个合格的甲级营造，怎么会发生这个事情呢？更扯的是，出事路段六家厂商承包，交通部竟然到此刻都不知道。我说这一个工程几个包商，今天是头七，结果我们台铁上上下下都对这个工厂还不了解，还没有掌握。几个？你们对得起刚刚9:28的那些人吗？借牌转包没做违例，到底有什么刑责？全民期盼酿祸的凶手们最后一个都跑不掉。记者陈正茂、徐国豪台北报道。